防的空用武器系统是达到空防的首要途径，而空对空缠斗型飞弹就是空防所必备的飞弹系统。为了配合国防防空政策，中科院进行空对空飞弹天剑一型的研究发展计划。因空对空飞弹必须以有限的体积集合高精度、高操纵性、高可靠度、高安全性以及耐恶劣环境于一身，同时为了达到高性能的要求，中科院基多年在飞弹上的研制经验，进行飞弹中的极品空对空飞弹天剑一型的研制。仅空射飞试已经验证成功，并且获得了初步的成果。天剑一型飞弹选择第三代空对空追热飞弹为研发目标，由于使用高性能火箭发动机与高感度的红外线聚焦器，并且有高灵敏度的操纵性，所以具备了优异的攻击性能。而我们为了确保试射的安全以及功能的可靠性，在飞行试射之前必须先完成各种环境试验与模拟等验证工作，然后再按先闭射后空射的步骤进行各阶段的飞行试验。您所看到的是在闭射全功能导控飞试中，经光电追踪系统由不同的角度所拍摄的命中靶机的精彩镜头。射控可靠度和安全性等方面都通过了验证，已经可以迈入空射阶段了。首先是空射自由飞试，除了为验证国人自行设计制作的射控界面、点火及离架等空射技术以外，更重要的是要克服心理障碍，对自制空射飞弹建立信心。成功的经验与信心以后，使得进行下一阶段全功能空射导控飞试的所有条件都获得了满足。以下便是最近几次连续成功几把飞试的精彩片段。有人驾驶航空器的安全标准，因此造成空对空飞弹成为所有飞弹中最难发展的一种。而中科院所研发成功的天剑一型飞弹，在全体工作人员的辛勤努力研究之下，
突破重重瓶颈，已经具备了空对空飞弹的优异性能。连续重靶的事实足以显示，天剑一型和目前世界上其他国家所发展的空对空飞弹相比毫不逊色。此性能优异的天剑一型飞弹，从规划设计、制造、组装、测试到飞试验证，完全由我国人自行研发完成，其成功的研发成果足以证明我中华民国在国防防卫武器的研发里。